2019高雄爱河端午龙舟嘉年华将从6月7号起一连三天在爱河以及林园登场。市长韩国瑜率领市府团队为龙舟点睛，除了祈求比赛期间风调雨顺、圆满顺利之外，也希望民众踊跃到现场，一起为选手加油打气。即时一到，高雄市长韩国瑜亲自为即将下水的龙舟进行点睛。龙德点龙侯，龙神降临，吉祥圆满，护佑万民。2019高雄爱河端午龙舟嘉年华七号将分别在爱河九龄园、中园两地登场，市府特别在爱河龙舟码头举行庄重的祈福仪式。市长韩国瑜特别到场，受到热烈欢迎。那今年呢，我们同样在爱河跟中云渔港两地办理。今年高雄爱河龙舟赛为全国唯一同时办理竞技龙舟还有传统龙舟比赛的城市，并且规划夜间赛事。爱河之美将随着爱河夜间的美景更加璀璨动人。爱河端午龙舟赛今年赛事参与队数创历年新高，总共有133队3000多人报名，其中外国选手就有300人报名参加，预估比赛期间吸引20万人到访，观光产值超过4000万元。是我们爱河龙舟赛是我们高雄最重要的运动比赛的品牌了，那优良的后勤服务以及我们周边的系列活动已经吸引了海内外所有的好手跟游客共同来我们爱河，预估只是预估可能今年会有20万的游客，那么来一起高雄跟我们一起共享端午佳节。另外，今年龙舟竞赛总奖金150万元，比往年提高，吸引各界好手角逐竞技。由于爱河是观光胜地，加上龙舟赛历史悠久，市长欢迎民众趁着端午假期，全家大小一同前往观赏比赛，并为选手加油打气。港都新闻综合报道。